来吧，兄弟们，你带上你的小甲甲，我带上我的小马扎，晴空万里，海边等你，跟我一起出发，出发赶海去喽 ，Go Go Go！ 哇塞，这刚来就发这八爪鱼的握叉呀，你看。他这个姿势不仅还帅，而且他还非常好吃，这个回家可以饱餐一顿了。带走，收了收了，哇塞，漂亮啊！这边又来一个皮皮虾，对我呼啸而来，咱们来带走，收它，过瘾！哇塞，这边又发现一个，这个正在仰泳呢，还对我伸个懒腰，你看这速度跑得好快呀、啊！要500米冲刺好像啊，带走了，翻个猫眼子，这个挤一挤，非常的解压啊。如果你也向往干旱生活，向往海边的话，请您给我双击加关注，看我马上带你户外直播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